那我现在那个结节还在吗？肯定有结节。送完嘟嘟，现在去医院。今天车被嘟嘟爸爸开走了，定的闹钟没有响，我们都迟到了。现在在这边等个车，打车去地铁站。嘟嘟他们学校附近没有地铁站，只能打车过去。那车好慢呀，今天好冷哦。我真的发现早高峰的时候打车太难了。今天带嘟嘟来学校的时候，因为车被开走了嘛，我们打车打了大概10多分钟才打到。平时我感觉1-2分钟就行了。哦，终于来了，冻死了。哇，这么多人，我先签个到。哎呀，慢慢等着吧。刚看了很久，也没有看到我的号都过号了。真的到处都是咳嗽的，我现在这一次也差不多咳了1个月了。先听一下医生的吧。我其实是想做一下 CT 的，因为上次做完到现在也差不多咳了有8-9个月了吧，也确实该做了。看一下今天能不能约上做上吧。好，直接就让我做 CT 了。这干什么？这个报销还挺多的，我只要自己支付11块钱就好了。应该是这边吧，我问一下。还有来这里预约一下。你的小票拿来呀！天啊，要11点48到11点53分。看完医生，给医生讲了一下情况，医生听了一下，直接就跟我说做 CT 吧，然后怀疑我有气管炎，所以要做了 CT 才知道。但是我看了一下 ，CT 要那么久，得在这里等1个多小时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看上医生。唉，早上连早餐都没吃，现在好饿啊，等着吧。我刚刚还说要等很久，结果就让我进去做了，已经做好了。但是我问了一下那个做 CT 的那个医生，他跟我说要礼拜1才能出报告。但是医生做的时候跟我，就是我刚看医生的时候，他跟我开单子的时候，我说今天能出吗？他说可以。然后现在做 CT 的这个医生让我直接去问，他说看一下他电脑里面能不能看到吧。我现在过去看一下。来到医生这边了，今天只有2个医生，所以特别人多。然后他说是影像半个小时就能看到了。报告的话，如果需要结论的话，就礼拜1过来取。我已经签到了，大家等着吧。那我现在那个结节还在吗？肯定有结节。还有的？肯定有啊。啊，那种结节严重吗？你脸上那有个斑，你会紧张，你会害怕吗？你会害怕它变成肿瘤吗？如果不会的话，为什么肺部有个结节你就担心了呢？又要来付钱了，开了药。真贵啊，209拿一点药，5盒药。我看好医生了，做了个 CT， 开了5盒药，花了将近500块钱。哎呀，真的是很贵啊！不过还好，医保报销的也挺多的。看了一下呢，反正就是支气管炎，然后肺里面还是有结节。医生说这个结节呢，也不用特别的关注它。反正就看吧，有问题的时候再说。关键是咳嗽那么久 ，CT 也做了，医生也听看了，今天也没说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，反正就是要吃药，吃药不好的话再来看。啊，其实我发现了，每次来医院就都看不出来是啥东西，就是靠吃药看能不能好，不能好就再查。哎。反正也没办法呀，先弄吧。你说家里的小诊所针都打了，都没有什么效果。我不知道这一次开的药能不能行。哎，我先去吃饭吧，快饿死了。就先到这里吧，拜拜。